的 Rice。你可以转一圈吗？为什么要转？怎么了吗 ？OK， 好好，转圈是什么意思？转圈什么意思？你管那么多干什么？我单纯只是想看。要的是假的三分。假的三分，请问一下，刚才最后那个要求的意义是？因为我刚玉玲有讲到是说，就是起色心而已。什么起色心？还叫人家转圈？要看一下，因为真的是我接触过的，就是听到身边有请他们那种就可以。愿意赤裸来帮让人家画的人，一般其实真的是都是比较稍微丰腴一点。那我刚看他其实身材真的还蛮像，就是一般那个 SG 这样。好，最后我们得选择假的三分，真的有这个？哎，你是真的还是假的呢？正确的答案是。好，恭喜红队返回来三分 ，OK。那 Annie， 请问一下，您现在自己现在的工作？我是学生。你还是学生？哦，哪有这种学生啊？我有当 model， 但不是人体 model。哦 ，OK， 好，不错，大家现在判断力看起来越来越好了，分数越拉越近，加油！接下来绿队要碰到是什么样奇人异事呢？来，凯乐。欢迎 DIY 现榨水果蔬菜面膜达人。红队派错第二位。现榨水果蔬菜面膜，而且你这个灵感，听说是来自于手机，这个手机有什么关系？是有一次去跟朋友去参加美容机械展，看到那个制作面膜的机器是很大台的，我于是在那边弄了一下，想说如果可以把这个面膜机把它浓缩成，就让每个人都可以带回去家电用的。机器这样子可以自己 DIY， 自己放，你放什么蔬果下去出来就是什么面膜，所以这样子的出发点，看起来这像是杏仁豆腐的，不是，这像是黑糖的，这是珍珠粉，这是麦芽糖，这是珍珠，这是珍珠粉的，这是咖啡的，哎呀，是咖啡的，对对，那这个可以拿来吃吗？哎，不建议，不建议吃，你先给云哥吃看看嘛，不建议，这好中毒，这是咖啡的，这咖啡。说，那你那个面膜的底，因为你机器你是丢蔬果下去，那你面膜的底是什么？你怎么不可能是只有蔬果下去就变成面膜？做液体，我们有加那个我们的活性炭，胶原活性炭，生态心虚，所以它里面一定会要再加。你讲话给我一点，然后你不要走来走去的。不是胶原活性炭，这不是心虚，而且我胶原活性炭长这样吗？活性炭，我说这样子，胶原活性炭，你讲话稳一点，然后站稳一点。不会啦，我跟你讲，刚没配好，对不对？所以你说你是专业，底一般还要有纸啊，对啊，面膜纸啊，不是，不用。不用，就直接做出来了。好，反正他只能回答，告诉你不用。对，至于到底要不要，是真的还假的，我们待会才能够验证。来，那你的问题是？在哪边卖？在哪边卖？没有卖啊，自己带回去做啊。你这机器在哪里卖？机器在哪里卖？网络上也有，可以买得到。可以，你说哪边？你认真一点吧。他要争取时间编故事啊。不是我刚听。你这台机器在哪里？不要再逼他了，拜托你。在哪里买得到？对，网络上或者是打到我们公司啊。哦，所以你没有一个单独的店面或者是什么？是网就是没有实体店面是不是？有啊，有实体店面。对对对。哦 ，OK。那你这个原理的话，那这台机器也可以做果冻哦。对不对？做果冻可以做果冻，可以可以。那我买回来，我不用面膜，我做果冻可以。这真的是果冻，果冻面膜。对对对，这是果冻，那是果冻，吃给我看看，你吃看看。真的很像果冻，真的是果冻，对。玉林哥不要刁难他，哎，这个是果冻啊，没有骗你。我天爷，好难，玉林哥不要这样子好不好？可以，可以，可以吗？不要这样子。所有的资料提供完毕，想清楚，真的还是假的？要压几分？来，请选择。但你要注意哦，负负得正的，说假过头也有可能就是真的哦。真的两分，你觉得是假的？我觉得是蛮假的。你从他一开始讲话那个样子就觉得是假的。对啊，而且我问他在哪边卖，讲不清楚。可是你们两个觉得是真的？我觉得是真的，是搭的很多的问题的时候，可是他不没有焦虑，也没有紧张。对，我觉得他很用心的是，怎么说服我们？嗯，他想出办法。哦，但是讲的不怎么好，可是我觉得蛮诚恳的。OK， 蛮诚恳的。OK， 好。真真假假，假假真真，看起来像果冻似的面膜，真的有这样机器？而重点是。林谦，是他吗？最后正确的答案是。
他刚刚讲，因为我们的前面的制作单位的人员是，你拿那面给我看是彩色那面啊，所以他以为是要拿那面。好老实哦，老实真的。OK， 表示是老实。林轩，你前面的这些面膜真的就是透过你们的机器这样打出来，真的真的。那你可以现场打一次给我们看吗？可以啊。好，来来，你现场打一次给我们看。打能吃的啦。对，是真的。所以林轩，你现在要现场验证给大家看，这个怎么打出来？对对对，现在先投两颗那个。我们刚刚说的就核心碳，对对对。所以你不要怪他那个量拿都过分了，他就这么一点点。这到底怎么偷偷在弄？现在两颗凝固的，它是活性炭，生态定，这是活性炭。就是他刚刚一直结巴那个东西啦，对对对对对，活性生态。好，然后呢？然后我们倒入75cc 的纯水，纯水，就是水，煮过的开水，自来水不行吗？不要，因为我们要敷在脸上的。哦，不要，对，过滤。然后呢，要25cc 的黄瓜汁，这个键盘按钮它自己自动搅拌。这个是。它会自动搅拌25cc，现在看起来蛮有感觉的。整个倒下去啊，对啊，跟果汁机有什么不一样？它现在停了，它现在停的就是25cc 的黄瓜汁。哦，它自己会测25cc。OK， 十分钟之后面膜就好了。好，十分钟以后就可以拿面膜了。对，现在面膜。对，这是黄瓜的，黄瓜的。来，可乐，看看黄瓜的，快点快点。可以。有黄瓜味吗？真的有小黄瓜味道哎。对对对。起来就很像我们那种传统市场买的那种菜耶，是果冻面膜，菜的，很变的。敷吗？现敷？可以做东西很多。明显可以敷啦，我可以敷了。明显你要白一点，化妆的。哦，来敷这个。敷起来蛮帅气的哦，很保湿的样子。对对，是哎，真的是。所以这个就有点像人家每次在连续剧看到的那种家庭主妇拿两个大黄瓜贴在脸上，而且明显他就是真的这样。你有敷比没敷还帅哎。你有敷？你肯定要就这样再敷好了。舒服吗？摸起来那个肤色很冰，对对，真的闻到那个黄瓜味，天然的味道。所以水果、蔬果所有这些摆进去都这样，都可以做出这样的面膜，就对。对对，很多种。你刚刚加进去的那两锭那个东西，那是胶原生态锭，它里面有大概70-80种乳清粉等等的一些。也没有什么化学药剂吗？没有，它这个只要一拆封，你两个月内没有用掉，它就会爆炸，是不是？不会爆炸，太危险。挥发吗？不会挥发，只是它会变质，就做不出来，不能用，它没有办法凝固，它出来可能喝小黄瓜汤。真的，它厚有没有？可是它附着力很强哎，对，你看插画有加了1cc 的三秒胶，我以为就一贴上去大概3秒就掉下来了，它裂掉。OK， 好，再次谢谢林轩，谢谢。好，再一次恭喜绿队 ，OK。哎，接下来有轮到由红队来猜，哎，什么样的奇人异事呢？这一开始就跟你讲说，你看电影人会发电，真的有这样的情形吗？来，凯乐，欢迎绿队的三号，他是手持风电的武学奇人。沈先生，请问一下，所谓的武学奇人，您练的功是叫童子神功？对，童子神功。你怎么会接触到？然后怎么样？可不可以跟大家解释一下什么叫童子神功？因为我两三岁就生病嘛，生病后来的时候，到5岁的时候，我爸说不行，他身体还太虚弱了，那你跟我师父去学，那时候他们叫胡州人啊，好欺负人哎，跟他学童子功。我说什么叫童子功？他说小孩子写的时候，他的 LP 跟 LG 会缩进来，好，他的是缩阳入腹，哎，对，啊，是一种气功，是不是？这是五行内气功，它叫五行内就叫金钟罩。那如果这样讲，童子神功，跟一般在媒体上或坊间上有听过的九九神功，两个最大的差别在，九九神功它的差别是。它是 LP LG 是用绑的吊的，它会变成黑色的，哦，童子神功，它的 LP 跟 LG 它是变粉红色的，它是不吊，它直接收进去的，变粉红色，变粉红色，一个黑色一个粉红色这样子。你还到世界各地去宣扬童子神功，然后创了很多的记录，是什么记录？对，我创的记录是1987年。世界内外气功比赛冠军，同时创造8项世界纪录，这是眼睛什么？究竟会缩阳入腹神功的奇人，眼睛有着什么不可思议的神力，让凯乐吓到眼睛都快掉出来了嘞？月入百万，手撕鸡让吗？
你是艺人工作室吗？就是一个人单独一个人吗？我有台车吗？一个员工，总设计这一部分对，我就是一个员工。你现在拽什么拽的？那整个表演拽的，请各位。那你的老公呢？我离婚了。OK， 所以跟家人没有什么关系。来，陈宇，他刚刚小声讲说干你屁事。不是，真的，我说你哦。